不知道你上一次搬家是什么时候？已经有房的土豪们咱就不说了啊，像大部分奋斗在北上广的啊，需要租房的朋友，可能过一段时间就得搬一次家，比如从北京的三环搬到四环，简单啊，找好房子，把押金房租直接拍到房东脸上，打个的拎包入住，你就可以开始新的生活了。也许你还得添置几件家具，买些锅碗瓢盆什么的啊，都没什么难的，对不对？但是呢，并非所有搬家都这么简单。比如说，假如你从太阳系的三环啊，就是咱们生活的地球，往四环，也就是火星那儿挪一挪，那可就困难的多了。先别说你能不能搬到哪儿，就算啊从这个三环往外走一步，都已经是一个又花钱又费力的事儿了。大家应该都能想象啊，在太阳系里面搬家啊，说的高大上一点就是太空旅行，那这个过程肯定是特别的复杂。不过真实的情况呢，要比你想象中的还要复杂很多很多倍。在地球上那些特别简单的事儿，到了天上就会变得非常的麻烦，像是啊吃东西很麻烦，上厕所很麻烦，洗澡更是特别的不容易。至于模仿马特达蒙在火星上种土豆，哎呀，劝你就别奢望了。别看载人航天技术发展了这么多年了，但是直到现在在太空当中生活也还是一件很不舒服的事儿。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别说上去待个好几个月完成任务了，就算把你送了空间站过个周末，恐怕都得哭着要回家了。这也是为什么无论是哪个国家，宇航员都被看成英雄。他们经历了严酷的训练，凭借着非凡的勇气征服太空，能够圆满完成任务返回地球，真的是非常了不起的成就啊。那么人类最早是怎么进入太空的呢？宇航员的太空生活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我们有没有可能登上火星呢？答案全在我今天带来的这本书里面，名字可能有点长，叫做《太阳系三环到四环搬迁纪要》。那我们就来一起听一听人如何进入太空，以及关于太空之旅的许多有趣古怪又让人尴尬的问题。相信您听完了这本书，大家至少会明白以下几个问题。第一，为什么说人类不是第一个上太空的灵长类动物呢？第二，宇航员在太空中的吃喝拉撒怎么解决？第三，在太空能怀孕吗？大家有没有好奇过什么样的人才能当宇航员被送上太空呢？其实不同的国家有不同的标准，不过总的来说，首先宇航员的心理素质必须要过硬。怎么过硬法？比如在日本，想当宇航员的人必须先通过一个考验，叫折纸鹤。你可能觉得啊，这有什么难的呀？真实的情况是这样的，候选人会被关在一间屋子里面，要在一个半小时以内折1000只纸鹤。那结束之后，负责选拔的评委不仅要看纸鹤够不够数，还要看质量如何。只有那些所有纸鹤保质保量完成的人才有机会通过评审。我的天哪，这么丧心病狂，到底要检测个啥呢？日本的科学家就认为，这样不仅能够选出那些心灵手巧的人，更重要的就是挑出那些在时间紧迫的情况之下依然能够耐心精确完成工作的人。你想啊，在空间站里维修那些精密的仪器，既容不得毛手毛脚，也经不住慢慢吞吞啊。那另外一个需要考量的因素就是候选人的性格。空间站里面的生活跟地球上是完全不一样的，没有蓝天白云，没有鸟语花香，没有家人，没有恋人，甚至连个隐私都没有啊！你在一个封闭空间里面的一举一动都被严密的监视，那要在这样的地方待上几个月，如果你的性格不够坚强，恐怕就要患上抑郁和焦虑了，自己难受不说，还会影响任务的完成。因此啊，一般来说飞行员特别容易通过宇航员选拔，军人性格强韧，乐于服从，而且他们也更习惯空中的生活，再加上空间站里有来自不同国家的宇航员，相似的职业背景，那就更有利于他们互相信赖，相处融洽。在太空当中，宇航员之间的相处就特别的重要。俄罗斯的科学家做过一个实验，把互不相识的陌生人关在狭小的空间里面，结果就发现他们一开始啊相处的还不错，但是很快就开始哎呀互相看不顺眼啦，有人打架，有人沮丧，还有人沉溺在酒精里面无法自拔。那要是在太空，宇航员们的沮丧和孤独感会放大上百倍，因此呢要选择那些善于跟人相处又控制得了自己脾气的人。那既要心灵手巧冷静执着，又要性格强韧善于相处，那这就能当宇航员了吗？还差一点点。要成为一名合格的宇航员，还必须克服一种情况，叫太空兴奋症。
科学家就发现啊，人第一次上天的时候就会特别的兴奋啊，虽然听上去很正常，但是这会带来很大的麻烦。50多年前，一个叫基廷格的美国上校坐氦气球上了天，那到达了将近3万米的高空，他的上司呢觉得差不多了，就叫他返航。那你猜基廷格回了啥？他用摩尔斯电码回了3个字：来抓我呀。我给他加了一个字叫来抓我。要知道3万米还没出地球呢，人就兴奋成这样了，那要是进入太空指不定就失控了。在极度兴奋的情绪之下，人会丧失理智，做出错误的判断，不仅会威胁到自己的性命，还可能导致昂贵的设备出故障，最终让航天任务功亏一篑。你看上个天多难啊，要有耐心，要手巧，不能抑郁，连兴奋也不行。那现在你知道为什么宇航员都是千里挑一万里挑一的英雄了吧？选好了宇航员是不是就能上太空了呢？没那么简单啊，在上去之前还要先解决几个问题。首先就是超重，要到达太空呢，首先要经历一飞冲天的过程。大家坐飞机的时候啊，应该都体验过起飞时被压在椅子上的感觉吧？那坐火箭上天，这种感觉会更加的强烈。超高的速度会让你的身体承受好几倍的重力，那宇航员能不能受得了呢？那为了搞清楚这个问题啊，科学家最早是用老鼠进行实验的，通过高速旋转的设备来增加重力，可怜的老鼠要承受超过19倍的重力，那无一例外，他们都死相凄惨，腹部器官被压到盆腔里，脑袋被吸进肩膀，那这心脏拉成了一根面，总之画面非常的惨烈啊。不过用老鼠做实验还是不太明确，那人体到底能承受多大的重力还取决于很多其他因素，比如说超重持续多长时间，从什么方向受力等等。那这些情况到底会对人体产生什么影响？既然动物实验不行，科学家又想了一个办法，让尸体充当宇航员。这似乎对死者是不太尊敬的，但是从科学的角度来说，一个跟真实宇航员结构一样又不会再次死亡的尸体是最完美的实验品了。那这个被选中的尸体会被科学家花式折腾上一整天，从各个方向撞来撞去，然后被解剖来鉴定内脏和骨骼的受损情况。那根据这些实验的结果，人类研制出了安全可靠的太空舱。接下来呢，一些大胆的志愿者们坐进去测试，在里面被抛来抛去，他们会受伤，有时甚至很严重，但是所有的测试结果都被用于改进太空之旅。就这样，宇航员终于有了不那么舒适但起码很安全的太空舱了。那这下总可以上天了吧？哎，别着急啊，谨慎的科学家还要好好的再测试一下火箭升空的真实过程。因此最早飞向太空的并不是人类，而是一只叫做阿尔伯特的恒河猴。不过这个阿尔伯特其实只是一个代号，执行任务的不止一只猴子。在第一只阿尔伯特完成任务之后，人们又用火箭送了3-4只阿尔伯特上去，那看看升空会给他们带来什么影响。最终的结论就是这些阿尔伯特都能活着。那大家是不是觉得这是一句正确的废话呀？毕竟宇航员上去之后不仅要活着，还要能身体健康地完成任务才行啊。解决了超重问题，还有另一个大问题，那就是失重。大家在科幻片里面都看过啊，主角在太空飘来飘去好像很过瘾的样子，但事实上完全不是那么回事。人类这种动物啊，天生就适合被地球引力拉着生活，那突然改变了这一点可能会带来很多的麻烦。为了搞清楚人在失重环境下究竟会怎样，美国宇航局设计了一个低重力实验室。在这个以抛物线下落的客舱里，人可以短暂脱离地心引力的束缚。那一般来说呢，第一次体验抛物线飞行是非常爽的，可能会出现我们之前所说过的这个兴奋症，但是很快这种兴奋感会被另一种熟悉的感觉所代替，那就是恶心。大家可以回想一下小时候在这个游乐园坐海盗船的感觉啊，如果这个时候你还没有吐得稀里哗啦，那恭喜你，你的体质可能非常适合当宇航员。这种由于身体摇摆旋转加速所导致的恶心呕吐，在医学上叫做晕动症。为什么会这样呢？其实啊，这是感官冲突的结果。假设你坐在游乐园里啊，那艘大幅摇动的海盗船上，你的眼睛看着船头，它告诉你你坐着没动，可是你内耳里的小圆石却不同意。
海盗船向下俯冲，内耳石升起，海盗船向上升，它下降，所以它会告诉你你在上上下下。那这两种互不赞同的信号同时传到你的大脑时，它就懵了。为了缓解这种尴尬，大脑只好让你吐出点什么东西来，什么晕车啊、晕船啊，都是这么回事。那当我们脱离了重力，解放的不只是身上那些大器官，内耳石也自由了，它随意的飘来飘去啊。于是呢，晕动症大驾光临。别看电视上那些宇航员们笑容满面啊，还能跟你打个招呼了，要是啊把你本人送上空间站，那就相当于上了一艘超级刺激的海盗船啊，估计能把你吐趴下了。在太空里面呕吐并不是一个好主意，没了重力，黏糊糊的呕吐物可不会乖乖的落在地上，而是会朝着你的头部袭来，轻则呢把你弄得脏兮兮的，严重的话可能还会导致器官损伤，甚至窒息而死。你想想，胃里的这种强酸和食物残渣被吸进鼻孔，吸进肺里，那得有多难受啊！哎呀，简直是不能想象啊。那怎么解决晕动症呢？人们到现在也没有什么太好的办法。晕车药在地球上还算好使，但是上了天啊，什么药都不管用了。不过美国宇航局啊倒是找对了思路，想解决一个问题，不妨先了解这个问题是怎么产生的。所以这些年来呢，虽然美国宇航局一直没有解决晕动症的问题，但起码在人为制造晕动症的方面是成了专家。那这样也好，如果宇航员呢能够忍受他们的各种折磨还不吐的话，那可能上太空也就没什么问题了。那就算克服了呕吐，还有更严重的问题。要知道长期处于失重的环境是很伤身体的，科学家们想知道太空生活会给宇航员的身体健康带来什么影响。那么怎么研究这个问题呢？让人三个月不下床呗。美国宇航局做过这样一个实验，招募一批志愿者在床上躺三个月，那这段时间里面呢是不可以下床的啊，就连坐起来都不行，最多只能啊这个动动腿儿，或者说翻翻身，吃喝拉撒全部都要在床上完成。谁要是成功躺完了这三个月，就会得到1.7万美元的报酬。朋友们，那可是十几万人民币啊，这么报酬丰厚的事儿，会不会很多人做呀？啊，那当然会了，但是坚持下来的那却寥寥无几了。大家可能会觉得呀，躺床上三个月就能拿十几万啊，我的梦想就是天天睡懒觉啊，啊，躺着都能赚钱的事儿，这快让我来试试啊。再说了，长期卧床怎么会伤身体呢？我都睡了20-30年了，不是还好好的吗？咱仔细想想啊，你每天赖床的时间其实也是有限的，就算是周末啊，起码还会下地去上个厕所啥的。如果由于骨折或者瘫痪不得不长期卧床，那一系列的健康问题才会凸显出来。所以利用卧床三个月的数据，就能为宇航员在太空当中可能遭受的身体问题提供参考。在无重力的环境当中，受影响最大的是骨骼。正常情况下，我们的骨骼非常的精明，他们会根据人体需要进行调整。如果你胡吃海喝长得胖，那骨骼呢也会相应的强化，因为他意识到自己啊必须支撑一个大胖子。如果你又减肥瘦回来了呢，骨骼也会回到之前的状态。骨骼为什么能够感受到重量的不同呢？根源在于震动。比如说我们平时在跑步或者健身的时候啊，产生的震动都会导致骨骼轻微受损。这时候呢，成骨细胞会马上带领修复小分队啊，到损伤的部位补充骨质进行加固。那这样一来呢，骨骼就会越来越强大。不过在两种情况之下，你的骨骼感受不到这些震动。第一是瘫痪，第二那就是在太空了。在没有重力的情况下，你的骨骼啊就会觉得，哎，这家伙根本不需要我呀。于是就大量减少骨质。根据推测呢，这假如宇航员去火星执行为期2年的任务，那回来的时候会损失掉1/3到2/2的骨质。这样的健康状况跟长期卧床的瘫痪者就差不多了。如果不采取措施来缓解骨质流失的话，那么宇航员就有可能在走出太空舱的一瞬间腿骨骨折。那么怎么解决呢？理论上来说啊，可以在太空里进行锻炼，但是实际上呢没有什么效果的。科学家们尝试过在空间站里安装健身器材，比如说啊自行车、运动机，可是你无论怎么努力啊，6个月之后，这些执行任务的宇航员还是损失了10%到20%的骨量。既然没法减少损失，那就只能加强基础了。因此呢，现在参与载人航天任务的宇航员呢，都要在起飞前锻炼身体，增加骨密度。但这又带来另一个难题了，
那你这么一折腾，虽然说啊骨头的总量没有减少太多，但它的密度分布已经不一样了，锻炼到的那些骨头变多了啊，那其他地方呢又变少了。哎呀，反正这问题还是没有解决呀。超重和失重的问题都搞明白了，那人类总算可以上天了吧。别急别急啊，科学家们还是不放心让人上去，于是呢就先送两只黑猩猩宇航员去体验一把吧。1961年1月，黑猩猩哈姆被送入太空，在当时引起了巨大的轰动。当哈姆返回地球时，瞬间就成为了美国人的偶像啊。人们把刊载了哈姆新闻的杂志啊寄到航天基地，希望能够得到哈姆的手掌印啊，那这意思就是要签名呗，是吧。几个月之后，另一只黑猩猩伊诺斯上了天。谁曾想，同样是黑猩猩，伊诺斯却一点都不像哈姆那么受欢迎。原来啊，尽管看护者菲乃格啊尽他所能的美化伊诺斯的形象，但是这只黑猩猩就是烂泥扶不上墙啊。他最臭名昭著的行为就是自卫。哎呦，虽说这雄性猩猩手淫并不是什么新鲜的事儿了，但是你总得分个时间地点吧。这要是在动物园里这样的话，大人把孩子的眼睛蒙上就行了。可是对于一只航天猩猩来说，这种行为啊简直是太难容忍了。怎么办呢？美国宇航局就设计了一个装置来阻止伊诺斯把手伸到腰部以下。哎，这样就肯定不会发生那种不雅的事了。那这两只黑猩猩宇航员的身份不仅是给他们带来了名气，也影响了他们的身后事。伊诺斯在执行完任务的第二年就因细菌性痢疾去世了，据说他的遗体被送给了一位科学家，像其他实验动物一样被大卸八块，用于不同的研究。而哈姆在1983年去世，全美国为之悲痛。如何处理哈姆的遗体的问题还引起了不小的争议，有人认为应该把哈姆做成标本，那但是另一些人就跳出来说，怎么能够如此亵渎航天英雄的尸体呢？啊，最终人们为哈姆举行了一个隆重的葬礼，把他的遗体安放在名人堂前的一块小空地上，而且还立了一块小小的墓碑。在人类的航天史上，黑猩猩做出了巨大的贡献，他们能从太空活着回来，让人们意识到安全的星际旅行可以实现了。假如没有他们被迫冒险，也就不会有后来的人类宇航员了。其实最早人们想让黑猩猩宇航员做的可不止啊到天上绕着地球转几圈而已，他们甚至想让猩猩登上月球。那假如真是这样的话，那第一个把美国国旗插在月球上的就是另一种灵长类动物了。那为啥后来没让猩猩去呢？首先，科学家们一开始啊为了省钱就想把猩猩留在月球上算了，可是呢他们又想不出用什么理由啊支持这种不人道的做法。虽然啊只是个猩猩，但怎么说也算是航天英雄啊。其次呢，黑猩猩做个乘客是合格的，但是你真给他们一些任务啊，比如说去月球上捡块石头，恐怕就做不到了。于是科学家们啊思来想去，最后还是觉得既然都要订去月球的往返机票了，不如咱还是送个人去吧。虽然是贵了点，但好歹这钱花得值啊。听到这儿呢，大家应该体会到上天有多难了吧。有了进入太空的技术，下一步就该去离咱们最近的一颗星星月球上到此一游了。这难度呢又上升了一个等级，因为不仅涉及到在太空舱里的旅行，还要想办法在月球上行动。那在这颗陌生的星球上进行探索，可不是走路骑自行车或者开汽车就行，而是需要特殊的装备，比如说月球车。最早人们把月球车设计成两座敞篷电动车啊，长得跟这个高尔夫球场里面那些捡球车差不多，后来改来改去变成一辆五菱之光样子的面包车。新版月球车可供两人住宿，那么装有15加热设备，甚至还有一个马桶，可以说是非常豪华了。但是呢，这东西到底好用吗？能跑起来吗？还是得测试一下。问题是去哪儿测试呢？地球上虽然没有跟月球一模一样的环境，但世界那么大，总有差不多的。美国宇航局的科学家找到了一个叫做德文岛的地方，哎，它位于北极圈内，是世界上最大的无人岛。他们表示呢，如果不坐火箭，这里就是你能到达最像月球的地方了。这岛上是寸草不生啊，气候极端寒冷和干燥，不仅地貌跟月球特别像，难能可贵的就是它几乎完全与世隔绝，没有电，没有手机信号，没有港口，没有飞机场，对于普通人来说是根本没法住的。
那对于那些马上要被送上月球的宇航员来说，这简直就是理想的体验基地啊。在这个荒无人烟的岛上，宇航员们开着月球车模拟一系列任务。虽然这里氧气充沛，但是他们依然要穿上沉重的宇航服。测试用的宇航服里面有风扇和铅块，模拟行动不便、视野受限的感觉。那只有这样呢，才能得出真实可靠的数据。在执行任务的过程当中，时间必须估算得很准，甚至连宇航员首次登月发呆的时间都要考虑进去。那等真正到了月球，时间就更重要了。地面指挥中心必须严格限制宇航员的出舱时间，防止他们遇到氧气或者电池提前用完的危险情况。不过这件事儿总让宇航员感到很不爽。为什么会这样呢？由于月球上没有明显的物体做参照，地面指挥中心呢只能估测宇航员走了多远。这种估测一般都特别的保守，可能你还没染完身呢，指挥员就大吼着让你往回走了。比如说在阿波罗15号的登月行动当中，宇航员大卫斯科特有一次在出舱的时候发现了一块黑色的岩石，就想把它捡起来带回去，结果还没来得及伸手呢，无线电里这吼声就传来了可是他真的很想要这块石头，怎么办呢？他灵机一动，编造了一次事故。他对同伴宇航员詹姆斯·埃尔文说自己的安全带出了问题，那需要就地检查重新佩戴。埃尔文就心领神会他跟指挥中心就说了，我们可能需要点时间来解决这个问题。那利用这个简单的拖延，他们终于拿到了这块玄武岩。回到地球之后，这件事背后的秘密不胫而走，这块石头也被人们戏称为安全带玄武岩。再比如宇航员布莱恩·格拉斯也不喜欢地面指挥中心像亲妈一样唠叨个没完。他抱怨说自己在舱外行走的时候，这电话好像就没停过，那头的指挥员不停地在问咋啦、干啥呢、好不好啊。害得他每次都要找一个风声和发动机声比较小的地方重复说我很好，行了赶紧挂了。为了这个问题，宇航员经常向航天中心的心理医生吐槽，感觉自己什么都要听指挥，一点自主权都没有。怎么解决呢？美国宇航局的人商量之后觉得像月球这种探索就应该严格定好出舱时间和流程。如果每次出门就3-5分钟，地面指挥员唠叨唠叨就过去了。但如果以后需要更长时间的探索，比如说像马特达蒙一样在火星上待个1-2个星期那地面指挥员的联系就不要那么频繁了，否则宇航员的心理可能会出问题的。不过大多数宇航员呢还是能够理解美国宇航局的苦心。许多宇航员表示自己在月球上遭遇的一切，包括各种意外，都曾经模拟训练过。比如说宇航员克里斯·哈德菲尔德在无重力实验室里面训练超过250个小时，就为了6个小时的舱外行走，事事都模拟好就不会有差错。这就是美国宇航局的态度。总而言之，上个天真是不容易要忍受超重，又要经历失重，还要遭遇这些过程当中的头晕、呕吐、骨质流失、孤单寂寞。可以说能进入太空的人，不论是身体还是心理素质都是非常强悍的。那么宇航员在太空当中的日常生活是怎样的呢？咱们平时习以为常的吃饭、洗澡、上厕所，他们是如何完成的呢？又会遇到什么挑战呢？在下期节目当中，咱们就一起来近距离观察一下宇航员的生活，千万别错过。